外表强悍的狮子不但很懒，而且非常臭，甚至还经常吃人。1898年，肯尼亚地区发生狮子食人事件，一年内攻击135人。那么狮子为什么会频繁攻击人类呢？在大航海时代，殖民者来到了非洲，黑人沦为奴隶，很多人在黑奴贸易中死亡，贩卖黑奴的商人就会把这尸体丢弃在荒野里。狮子是食肉动物，丢弃的遗骸自然就成了狮子的盘中餐，渐渐的也就培养了人类也是他们食物的概念。再加上当时肯尼亚地区爆发了牛瘟，狮子的主要食物大量死亡，于是他们将晚餐锁定到了人类身上。午夜时分，狮子闯入人类的驻扎地，把工人活生生拖了出去，最后的结果无一例外就是吃掉。在团队的协作下，最终抓到了一只雄狮。经过分析，这只狮子吃了24个人，后来又抓到了一只食人狮，估计吃了11个人。经过研究发现，狮子吃人可能是因为牙痛，他们需要一个磨牙棒，人类的抵抗能力很低，所以人类就成为被捕食的猎物。除此之外，他们的主要食物来源大大减少，迫于生存压力，所以选择了人类。狮子伤人的严重性往往比我们想象的要严重得多。在非洲的坦桑尼亚地区，狮子每年袭击人类的次数就高达150多次，每次都会有人受伤或者咬死。根据统计，4年之中，狮子咬伤600多人，成为了当地居民的噩梦。2004年5月6日，在武汉森林野生动物园，一个小女孩被一头幼狮袭击，右腿被咬下一块肉。狮子属于猫科动物，它们体型庞大，奔跑速度快，拥有敏锐的视觉、听觉和嗅觉，可是它们却不如老虎强壮。在个人 battle 方面，狮子比不上老虎，但老虎性格比较傲娇，喜欢单独行动，所以综合来看，孤独的老虎比不上群居的狮子。狮子真的很臭吗？养猫的人都知道，猫是一种很爱干净的生物，但是同样是猫科动物的狮子为什么会这么臭呢？狮子的身上有一种很奇特的味道，这种味道很上头，螺蛳粉、臭豆腐都赶不上。从狮子的生理结构上来看，它是没有臭腺的，所以不可能是因为狐臭。其实这股怪味是和它们的生活习惯有关。虽然狮子的战斗力一绝，位于食物链的顶端，但是它们特别懒，和懒羊羊一样喜欢睡大觉。狮子一天就要睡20个小时，所以很难捕到食物。拥有懒羊羊的爱好，却没有懒羊羊的生活品质。狮子作为肉食性动物，却从来不挑食，为了生存，它们还会吃动物的腐肉，所以狮子身上散发出来的臭气是由内而外的，很大一部分就是腐肉的味道。如果凑近闻一下，你可能会想离开这个美丽的世界。不光如此，狮子还不刷牙，不洗澡，长时间吃肉，还不爱喝水，导致狮子口腔里有很多牙垢，经过细菌的发酵，那味道简直臭不可闻。那一瞬间，我觉得臭大姐都算是香的了。拥有一个好胃口，却没有一个好的胃。狮子的消化系统很不好，每只狮子或多或少都患有胃病，它们经常会把吃进去的食物连同胃酸一起吐出来。除了嘴巴臭，狮子还有脚臭，它们的汗腺不发达，所以汗液只能从脚掌排出。它们为了标记气味，还会故意将自己的脚掌踩上尿液，就跟狗到处撒尿是一个道理。这样的狮子真的能找到女朋友吗？坐拥三妻四妾，靠雌狮养活，吃软饭界的天花板。雄狮的地位让男人羡慕。在一个狮群中，狮子的数量一般在20头左右，但是雄狮只有1到2头，其他都是雌狮。雄狮的职责就是巡逻和标记领地，就相当于小区的保安队队长。保安队队长的职位也不是随便都能当的。当碰到不服气的雄狮，他们往往用男人的方式来解决，打赢的一方就会成为新的狮王。别看我们的保安队队长平时威风凛凛，他们可是很少狩猎的，大部分的狩猎工作都是由雌狮来完成的。在雌狮外出狩猎的时候，雄狮负责看家和带孩子。雄狮的家庭地位很高，在餐桌上永远是先进食的那个，等雄狮吃饱了，雌狮才能够吃饭，最后剩下的才轮到幼狮。狮子是没有特定繁殖季节的，在特定情况下会进行同步繁殖，强迫全部雌狮发情。发情期的雄狮每天要交配几十次，甚至能达到上100次。不得不说一句，体力真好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雨露均沾？雄狮的小弟弟上长满了倒刺，在交配过程中会给雌狮带来强烈的疼痛感，刺激雌狮排卵。为爱鼓掌的次数越多，受孕的几率越大。这些倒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作用，就是确保血统的纯正。倒刺能刮去上一个雄狮留下来的生殖细胞，从而保证不会有喜当爹的事情发生。为什么要每天交配这么多次呢？在一夫多妻的国度里，
所有的雌性都是属于狮王的，只有狮王才有绝对的交配权，其他雄狮很难留下自己的后代，所以即使冒着被狮王胖揍的风险也要冲动一次。出生后的雄狮再到2到3岁的时候就会被狮群赶出去独自生活，由于太小，捕猎技术还不太成熟，很有可能遇到猎狗，所以雄狮的死亡率非常高。如果他们侥幸逃脱并且成功上位成为新一代的狮王，就会杀死狮群中不满6个月的幼崽。据不完全统计，只有12%的狮子能活到成年。由于栖息地和传染病的原因，近年来狮子的数量大幅度减少，已经属于濒危物种，在很多国家狮子已经绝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补充的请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